对，就是这家。哎呦，哎哎哎，你看人家这个，这叫什么双鱼卧鱼啊？造型怎么样？对，造型还是不错的。哎，行了，你别羡慕了，别人家的咱也会有的啊。有有有，快敲门敲门。啊，敲门呢？哎呀，哦，万师傅，我们搬到这儿来了，以后咱就是邻居了啊。哎，李掌门在吗？出来打个招呼啊。我在啊。李掌柜，李掌柜，有人找。哎哎哎，快来。哎。李掌门，我们两个搬到这儿住来了。哎，恭喜恭喜啊！就在你们楼下，就我那房子。哎，对对对，我这个收拾收拾，然后你们过来暖锅。哦，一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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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好好。哎，老爸，你有没有发现你最近那脸有点歪啊？你得去医院检查检查。嗯，那我有事儿，我先进去了啊。那行，我们也没事了。去医院啊！快回去，再见啊！哎，老板啊，哎，哎，这个尤里同志，你这个怎么老忘记？冠副科长嘛。哎，冠大夫，你发现这万山红的脸是歪的没有啊？歪的啊，这个还真没有啊，没有发现。嗯，哎，那咱走吧。啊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哎，你就没发现他是歪的？你看我脸歪吗？啊。走吧走吧，啊不呗，行了，回家吧。哎，回见回见啊，回见吧，管哥。哎呀，冠副科长。行了行了行了，走了走了走了。